习惯讲总经，但是我讲的可能其他人讲不来啊。那其他人讲的很好的东西，我大概讲的不好。譬如说，这样子我讲过几次啊，但是没有像你们这样，我们都是地藏法会60分钟、20分钟开始，所以我都是精简的哈。我今天讲的比较3个小时的，所以我不知道怎么把它弄成3个小时啊。譬如说，这个《地藏经》常常讲的啊，众生起心动念，无是罪，无是业。你们有没有读过这个？你们可以认同吗？还是可以？比如说我动个善念也是罪呢，是不是？你动善念也是罪呢，那怎么办？所以，他大概讲了2个地方，这种比较高层次的，他来讲，也不是高层次的，比较核心的东西，大家不容易懂的，他讲的比较少。那大家比较在意的啊，比如说你在晚上做噩梦，什么做噩梦啊，还有临终的时候什么人来了，他讲得很清楚。这些反而其他经典讲得不清楚。所以很多人就蛮喜欢的，比如你生小孩呀，那你就练这个地藏经，就保证比较好养这样子哈。当然，我是比较会从这一个刚才讲的那一种为什么起心动念无是罪，无是业啊，那就切入。这个一般人比较不容易讲到。那这部分我会发挥多一点。还有比如说，里面有叫捕捉恶事啊，我想很多人要去理解捕捉恶事，而且是跟你现前的经验有关系的捕捉恶事哦。那就必须要对心性跟我们叫跟现象要理解哦。那我是比较会从这个部分去，因为这个部分，不用建立在相信，而是它现身的体验哈。我如果是很早以前，我就接触地藏经了，我不会相信的，因为很早以前接触到普门品，我就想说，连这个也在相信。我是接触了眼睛以后，我才相信啊。人眼睛相信以后，再回头过来才相信普门，相信地藏经。那地藏经里，你会发觉哦，菩萨真的很厉害，讲高深的人啊，讲深的人，然后是少数，是不是？讲我们楞严经的，讲到最后就是太他听的听不下去，跟师父讲说啊，师父你不要再讲这些了。可是讲浅的啊，讲什么感应的啊，那对知识分子没有说服力。说这2个怎么挑？那对那一些我就是什么，我现在去做噩梦了啦，对不对？那地藏经念了就是有效啊。我记得我们有个法师说，如果你什么死不去哈，他强力推荐地藏经。因为的确地藏经讲得很清楚，所以我今天大概这2者，我是有做笔记啊，看我做这一些。一个是经典比较讲的比较多的，比如说啊，你读地藏经有什么利益，有很多，有时候是把它精简，有时候我们要把它讲得更详细，我就会拿到回到我们的经典。那如果整体来讲的话，我会用我的 PowerPoint。
先大纲介绍一下。它总共好像分成几品的样子啊，看看几品，我们可以看一看。我的12等于13品啊，13品。这个中华典故把地藏经发下去，请2个人share一本。那个页数是按照那个地藏经那一本。我这边是今天赶快临时赶工啊，用这一本的页数啊。我大概讲一下子啊，然后会讲到比较关键的东西，我会讲的花比较多一点的时间。地藏经就是我在倒立天为母说法，这是11页啊，没有看到啊。因为是看下面的最下面的那个页数，11页，你有看到吗？就是我在倒立天为母说法，那就无量世界诸佛菩萨、天龙鬼神来迎接啊，这在前面的。但我前面有个五洲24啊，五洲24可能会花点时间解释。那接下来就，那他们就问了，是为什么因为就是地藏菩萨9眼劫来啊，就是17页啊，17页第3个，我这个 P17，然后加就是从前面算叫做 P， 那如果是负的话是从什么倒数啊，按一下好。你看他以度为度，当度；以成就为成就，当成就。这么多以后，才有这么多人来，这很有意思啊。我们有一个也不是笑话了哈，就是有一些人对他开悟以后，结果要说法，没有人来听话，怎么办呢？听说就是要光着身体啊，在外面喂蚊子啊，然后经过20年以后，就有一批年轻人来听话了，知道什么意思吗？因为蚊子跟你吸以后，它转为什么？转为人的话，你跟它结缘嘛，是这样子的啊。我们在修行有2种，一种是你自己自修先不管人家的哈。那通常你这样开悟以后，你找不到人来听话，人家不想听，因为你没有结缘，那就是听了以后也会误解，也会不信，也会误解。但有一种是什么？就是他是边修，边修边度众生的。那这样很可能你自己的体会的程度也不是很深，但是就一大堆的什么跟班者啊。那地藏菩萨是属于第2种的，你看他无量劫来，真的很多人。所以就是你们所以师父是会建议人家，就是不要一直修，就是你懂多少，告诉人家多少，那这是师父的人哦，师父的，我亲近师父以后，师父就告诉我，你懂多少，告诉人家多少，那会教学什么相长。因为我们在修行的时候，有时候是什么？你没有足够的福，你很多东西就不懂。你就是想要知道，对不起，就是我们叫做什么？没有福德资粮果，你的慧有时候没办法开花。那福德资粮包括跟众生结缘，包括什么修禅定，反正跟智慧还没有跟智慧相应的那个，全部都是福。我们有6波罗蜜嘛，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进，禅定、智慧。那通常你的这个
跟智慧不相应，或是没有相应的话，我们叫做持戒，叫做忍辱，不是持戒波罗蜜，也不是忍辱波罗蜜。那我想我自己就是看了《金刚经》以后，发觉忍辱波罗蜜啊，忍辱跟忍辱波罗蜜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？忍辱就是你折磨我，我忍耐，算了，我欠你的啦，忍辱。那忍辱波罗蜜是什么呢？你不是人，我也不是人，叫做没有折磨我的对方，或者没有折磨我的外境，那没有被折磨的我。那有没有折磨的事？其实有，你就是被骂、被打的。为什么说这叫波罗蜜呢？因为波罗蜜就是智慧哈，就是从此岸直到彼岸，它是叫做我们叫空，无因皆空。在我可能大家都听过了，就是心中的妈妈不是妈妈，听过了。这个你要懂，然后你的不只是忍辱波罗蜜，还有什么精进波罗蜜，很多都是同样的哈。那这个部分，你有忍辱波罗蜜的，你的修行，大概就是可以练修。很奇怪哦，忍辱可能就是偶尔修，可是只要你一根波罗蜜相应的话，你是可以练修的，可以练修的，其他没办法练修啊，没有人折磨你啊，对不对？你一天整天被打，到地狱才整天被折磨啊，其他我们在人间不可能，对不对？那也是偶尔修一下，偶尔一下。可是这个波罗蜜跟无我相应的东西是每一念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每一念都会把你所感知的对象当真。我们昨天有人讲那个什么霓虹钟，我那个是非常棒的哈。我这边再讲一下，这个要强力推荐。这个是我30年以后，我学了30年以后，是最近1个月哈，才突然有点这个悟道哈。以前是讲什么？讲贤火轮，对不对？贤火轮就是一根香啊，就在黑暗当中你点燃一根香，对不对？然后很快速的画圆圈，对不对？那你就发现有个圆圈嘛，其实怎么弄只有一根香而已，对不对？其他的圆圈是已经消失了，对不对？这已经讲过了，对。那我们就觉得，这个就是错误的认知，你以为那个还有一个圆圈啊？可是这里并没有讲到无我，因为这里面你总发觉就是有一根香，有没有？一根香在这个圆圈跑来跑去，是不是？可是贤火轮不是贤火轮，霓虹钟就不是，是没有一个主体在这个空间，在这个空间什么穿梭，这可能还再讲一下哈。那霓虹钟就是我们的广告灯嘛哈，霓虹灯是不是？霓虹灯的假设有一个也是时钟圆圈的，有12个灯，那变成一个圆圈的这个霓虹灯，对不对？那它第一个灯亮了以后，换第二个灯亮了，熄了，第3个灯亮了，熄了啊，就是顺序的一个灯亮，它跑得比较快以后，然后你就发觉有一个灯从1点2点再绕圆圈，是不是？其实有没有一个灯在这个圆圈在绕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感觉就是有一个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同样的那我现在这还要多讲啊，虽然昨天讲过了我再秀一下子啊。我从这边走过来，对不对？你们会不会发现有一个人啊，有一个物体啊，从这边移到这边来，会不会觉得？你们不会觉得这个霓虹灯亮了消失，这个霓虹灯亮了消失，你们不会这样觉得，对不对？
原理是的是我从这边走过来，有一个主体在那边移过来，对不对？那这个部分，我们如果是用录影机啊，把这样走过来的啊，把它拍起来，对不对？你把它摊开，可能就是30张照片，对不对？第一张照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第二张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第三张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第一张的这个人有没有走过来？第二张，第二张就走过第二张，你不会觉得有一个主体啊，从这一端走到另外一端，但是你把它快放的时候，马上就发觉有一个人从这边走过来了，有没有？有，这样知道了吗？好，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：你们今天早上从哪里来？你会觉得你是从家里面走过来的？你会觉得一个主体从家里面走过来吗？对不对？那这个没有一个主体从家里面走过来，有在家里面出门的一个现象，一个人哈人形的现象在家里面，然后进门、开门，然后开车，这些相续的现象都有，就是没有一个主体。我这个是哇，我弄了那么久才发觉，它这是关键。也就是说，你就设身败坏以后，我们一般都说还会去投胎嘛，没有一个主体去投胎，没有一个主体，但是会有相续的投胎现象，可以听懂吗？啊？那神是那就是相似的，那个就是神。所以一般人如果不容易懂的是这样子。好，再回过来，对不对？你心中会不会浮出，就是不愉快的经验？会不会？会嘛？愉快的经验里面就有人想，对不对？啊，人像是不是我们人想起来会不会消失？它是不是一个相系的，对不对？相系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比较容易懂。那相系的现象浮起来的时候，你基本上你会认为那是人，你不会觉得那是一个现象。包括你昨天或者是前天，我要讲昨天，你早上过来的是不是？你早上从家里面过来的那一幕，是不是有一个连续的一个什么不同的像组合而成，对不对？那个像一直连续过来以后，你就会发现有一个主体，像霓虹钟有一个主体跑到这边来，对不对？那这边其实坐在这边的也是一样，你这边是我们不觉得这是生灭的身体，我们不觉得。那我们现在也没有能力找个阿罗汉突然间，我在那边活生生的突然间消失了，然后再出现了啊！如果我这样表演的话，你们也会害怕啊？不会啊？你说这个是人还是鬼呢？那这里面有个东西不消失，色相我们不觉得消失，其实色相是生灭。那他们讲说这个色相有，但是里面没有人，我们叫五蕴皆空啊，很多人就是不懂得空啊。五蕴里面我们是色蕴嘛啊，色蕴一直相续的啊，相续的，在跟眼睛叫做坚固妄想，就是相续。这个落里面有，这边有没有人玩过这个月光禅意？就是观想月亮的嘛。这边有人请举手，就观想月亮的，一位而已，其他都没有啊。其实我可以引导你们观一下，就知道了。反正观想月亮的时候，就是你先去眼睛看月亮，对不对？或者是随便看一个东西。然后接下来眼睛闭起来，然后你去想那个月亮。那刚开始你想的时候，月亮还可以想出来，没有多久那个月亮就什么，就消失或是变形，或是忽有忽无，忽大忽小。可是如果你一直练啊，练，练到最后，你就发觉一个月亮，我们叫什么？
无中什么生有，而且是很稳定，很什么，很稳定，而且是一直显在那里。也就是说，假设你每一念，你能够让那个业量的那个相一直出现，结果变成一个实际的业量，那我们现在的身体也是这样子。所以我们这个相有，可是里面没有一个主体。那主体是什么呢？我们一般主体是说，能够感知相的那个心，从来不会消失。它就是空性，我们叫无因皆空，我们叫做它是空的啦。哎呀，这个什么，到头来什么？一场空的，不是到头来，你一开始就一场空了。它那个空不是，它空无，它是空相，可是它可以允许种种相的产生。像镜子有没有相在里面？镜子本身有没有相？可是镜子可不可以反映种种的相？对，像个舞台，对不对？空无一物，就是因为空无一物，所以才可以允许什么种种的演员在什么舞台表演。如果这个什么男主角上台以后就不下台，其他的人有没有办法再演？没有，他已经想，他可能可以出现10次，但是他不能什么都赖在那个舞台上不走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那个讲的那个，我们这个色相也是一样，它基本上是生灭的。那接下来我们的感受啊、想法，那么我们叫色受想行识，这些都是像我们讲的像那个舞台上的演员起来消失，或是波浪，或者海水里面的波浪起来消失。那波浪的造型不一样，我们给它分成色受想行识。那色业里面有分色声香味触法。你现在看到的色声香味触，色就是我这个色，然后那个一个色，你们大家知道啊，红色、白色有形状的，这是色。这是色音里面的色，声香味的色。另外，我们在听到声音，你的声音，男生的声音，女生的声音，风声、鸟声，什么声？这个是叫做这个是叫声嘛，这个也叫做色音。色音是包括色、声、香、味、触，然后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另外还有一个什么？地、水、火、风。这些被我们五根所感知到的现象，叫做色音。好，那接下来碰到色音以后，接下来我们会有感受，感受最主要是从身体的一种感受，比如说舒服、不舒服，这是不是我们的经验？是不是？是。你们好像觉得好像不是的。这些感受的现象是不是起来消失？一下好的感受，一下不舒服的感受，对不对？当然还有心受啊，还有我们叫有身受跟心受啊。另外，我们的想法大家就比较清楚了。想法就是什么？你心中浮出一个想法，你浮出一个想法，你看看啊，想法里面有的是画面，对不对？像我这个是色相，这个色印，对不对？那你让这个色印的想法浮出来，你是取向的嘛？我们想的嘛？心上面有个什么？想，我要起一个色相，我要起一个声音的相，就你的心去让某一种相浮出来，相就浮出来，相浮出来是色音，可是让它浮出来这一种的是选择的那个是什么？是响应。那这个本身都是什么？
都是起起灭灭的现象。那这些现象从哪里来？就是你的空性。我们之前常跟巴斯的那个菩萨讲，就是我们在禅修的时候，然后你的心不是一个念头来，那你要看很多念头从哪里来。你一看它，你会发觉念头的确是被你看到的，可是它起来会消失，你也不知道它消失到哪里去。可是明明就是什么，你感觉它从哪里冒出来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你们知道它从哪里冒出来的吗？一般讲心啊，从你的空性，相当于波浪是从什么海水冒出来，那波浪的形状消失以后，跑到哪里去？它本身就是海水嘛。还有更好玩的啊，你看好，你们看我这边对不对？我这边这个摄像是不是出现了？等一下你们注意那边听那边的声音。请问我这个摄像消失还是没消失？啊？那么这个很多东西，这个是不是都是我们的经验？啊，他们在讲说这个五蕴皆空，其实你的心去感知一个对象，因为一个对象就有什么？对你来讲，你没有明它，也许你可以讲消失，至少它不见了嘛，对不对？它就下台了。可是有一个东西就是不消失，能感知的心，有没有？你们能感知的心从来没有消失。而且是讲五蕴皆空，我讲说显偶论啊，不是显偶论，霓虹中这个部分，这部分你去修，我们本来是有一个在这个时空穿梭，顺着这些现象在穿梭的那个果，啊化掉以后，就回到那个什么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就要回到那个什么空寂的心，或是内涵的什么妙心，或是空性，或者什么实证。你们听过什么实证人无我？有没有听过？都没有啊。反正我们人哈，就是有两种，一个是你的不动的心，另外一个你会觉得有一个在时空穿梭的我，这是大家的经验。你们会不会觉得你本身是在这个时空里面穿梭？等一下，这一个身体可以跑去上洗手间，对不对？那你去上洗手间的时候，你会觉得那是你，对不对？可是正确的是身体去上洗手间。还是要多想一些啊，因为这个你不这样子想的话，你会觉得我去洗手间。我讲说，你们现在坐在这边，对不对？你们从家里面，我说你今天从哪里？从家里面来，对不对？那正确的应该讲说，你的身体从家里面来，可是你认为我从家里面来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你想说我从家里面来，是不是代表说我的身体？是不是？你说我从家里面来，是不是讲说我的身体从家里面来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在讲我的时候是代表身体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在睡觉的时候，我把你从你家这样载过来，在这边把你摆着哈，摆2个小时，你还在熟睡，全程录影啊，再把你载回去啊。那我问你说，早上没有过来？说没有，会不会讲没有？可你身体有过来，为什么没讲说我过来了？有没有发觉？所以到底什么是你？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在我们每天就是你从这边走过去的时候，很多时刻你是把感知的身体当成我，然后再跟人家
跟人家讲话的时候说你不行啊，要我才可以，是不是？那代表什么？你讲你不行的时候是代表能力是什么？是不是能力或什么东西是我？有没有？所以那个我有时候是代表身体，有时候代表能力。那有的时候我不舒服，就是把感觉什么当成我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个我就是你总括起来就是把你感知的现象当成你。能力是不是被你感知的？你也说啊，我不行。对，我说我不行，是不是？这时候是你是把能力当成我。啊，能力是被你感知的还是你？那我们一般人因为不懂这些，所以整个一生就在这些现象，把能力当成我，有时候把感觉当成我。那到时候什么一场空哦。好，那你翘辫子了，那这时候什么是你？我告诉你，你会翘辫子哦，你只是躺在那里不动而已啊。这个你躺了以后，马上另外一个什么，一个身体就跑出来了，那你就会把那一个身体当成你。那总而言之，从头到尾都是把被感知的现象当成我，有没有？就是主要是色相，那么色相相系的太什么？太密集了。那在色相一直出现的当中，夹杂的什么感觉，夹杂着想法，夹杂着喜欢、讨厌，那叫行印，那叫触所爱取有，对吗？摄影的触所爱取有，你的心透过眼睛接触到的对象，那产生感受，那产生喜欢、讨厌，那产生取舍。那这样的一个，基本上那个心的运作有什么有变化，但是那个色印基本上几乎是没有间断的，所以我们很少看到一个人突然间他消失了啊，有没有看过？鬼才会有，我们人才不会。那这个部分，这些现象有，我说这些现象，这些是不是我们的经验？但是我们是不是把被我经验到的这个色相跟我的想法跟我的感觉，你会觉得有一个东西在这个想法、经验、感觉里面有个主体，有吗？有没有？那这一个其实这个是被你认知的一个部分的对象而已。你除了这个认知这个局部的对象以外，还有整个什么？我们的心除了认知这个身体以外，身体以外的背景，有没有感知到？你现在你坐在这边，对不对？你除了你自己坐在这边以外，周遭的椅子、桌子边的什么摄像，是不是全部感知到了？也就是说，相当于一面镜，你的心像一面镜子。那这边在这个镜子当中有一个假名为你的摄像坐在这边，旁边的全部都知道了。但是因为你是以身体为主体，所以你会觉得这个主体就在空间里面穿梭。那我们现在讲说这个什么人路波罗蜜，还有什么布施波罗蜜，基本上就是这边也有讲布施哈，基本上都是针对什么？针对你把色相，把全部的色相都是你感知的哦。这边全部相是不是都你感知的？你旁边跟你凶的是不是也是你感知的？你回绝是不是也是你感知的？但是你把都是你感知的分为 A 跟非 A， 对吗？那就跟做梦一样嘛。梦里你跟谁吵架？梦里你就知道，你梦里你跟谁吵架？吵架的人是谁？是不是你自己也变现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平常在跟你自我对话，是不是也是跟自己的对话？那这个你可以懂了以后，那你再来讲说，我来这个什么，说不是波罗蜜，色相有一个人在折磨我的色相有，被折磨我的色相也有，
而这两者都是什么？都是我的心所变现的波浪。看故事波罗那个人路波罗蜜，就是有现象，可是这个现象里面是我心中的东西。那我要看的时候，这个有现象，但是里面没有我，或者这个现象本来就是我，因为这些现象它会什么？会被消失。你在想又讲某一个的设想的时候，某一个人折磨你。那这个设想起来消失，那另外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我感知的设想起来消失，全部都是你感知的。那你透过这样子的，你就可以修故事波罗蜜，就是全部都是我的设想，但是我把它当成人。这是故事波罗蜜啊，不是，这是人路波罗蜜。好，那我们为什么要度化众生？他为什么要当度以度当度？为什么要度？其实度化众生就是借着度化众生，度掉你的什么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有没有？所以他很干净的嘛，什么？他度了那么久，他也不想成佛。你把它度掉以后，你成佛不成佛已经什么？不只是不重要，根本你就成佛了。接着度化众生，把烦恼接着度化众生，让他什么？烦恼基本上是什么？前后链的关系。你接着度化众生，让这个前后链的那种相续的东西断掉。所以就是地藏菩萨，就是我们要学的，就是去学习度地藏菩萨的那种叫做什么？叫做什么叫业力啊？因为我们的业力啊，我们一直相信的业力，然后一直把在空间上有一个主体的我，在什么在空间穿梭，这是叫业力啊。那你借着什么度化众生，我们叫业力啊，来取代业力，所以要敬畏来记的，一次要化业啊度，其实是借众生来把自己的业力转化为业力，或转化为智慧。那也借着度众生，把众生的什么业力，帮众生的业力转化为什么业力？有两者嘛。那通常我们如果在讲更深的是，你借着就是业力，然后度化众生以后，开发我自己的叫做根本智，就是智慧啊，根本智。然后度化众生，因为众生有无量无边的众生，你要度化众生，可能就要学无量的法门。那就是你要我们要学方便智，方便三巧。那叫做开发方便智。那另外一个是，就假设你的方便智不懂，就表示你佛不是什么无所不知吗？晓不晓得？佛是无所不知，他没有无所不能啊，无所不知。所以我对这个众生我要怎么度，我不懂，表示你的智慧，你的智慧是有什么不圆满的，你有一些东西你不懂的。所以通常我借着众生度化众生来开发我哪一步不懂，所以我们就会有五明啊，有没有听过五明？什么一明，什么工巧明，现在还有电脑明啊。像我们都要学啊，我们学电脑，像我师父就叫我学打客车，客车名啊。我们有些人去学，我们还有一个法师是学什么锅炉，他有锅炉牌照。锅炉听得懂吗？我们就是那一个，不是煮饭，热什么气电公司还是什么？热水的话，因为我们华武山就有锅炉啊，那法师念法师不会跑掉嘛，所以法师外国人没有来，我们自己会懂啊。
那就是什么？就从学佛的角度，你要开化的话，就是你什么东西也要学，在这边度化啊。所以这样的话，你才会知道说，哎，地藏菩萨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否则的话，干嘛？所以，我觉得一定要牵涉到无我。那无我本身是一个事实，就是你的心性啊，本来就一直处在无我的状态，那这边全部都是你心中的东西。地藏经不会这么讲啊，所以叫做什么？起心动念，那我这边应该有啊，他这边好几个地方啊，起心动念无是罪，无是业，看第几页这边地方。有吗？起心，你们看一看，91页。应该是91还是92页？应该是92页的样子。这是92页加3，那他错了，应该是92页加3。有没有？92页，对不对？即止动念，就是即止动念，就是你站起来，你现在拿书起来，是业是罪。我那时候想不懂，为什么我来学我也是罪也是业，对不对？一般人不懂，所以他就跳过去了。是，那天我讲给你们听哈，这个问题我还可以讲，其他的我就比较差了。你看这个哈，这边有他讲了好几次哈，这是第一个，你就看看啊。这边又是一个95页，倒数第一行，有没有？起心动念，当然是即止，即止就是你的行为，有没有？站起来翻书，然后看人家，那个叫即止。那起心动念，你的心有念头，动不念头，全部都是罪。好，那我现在，我们现在几点比较那个？应该是9点10点5，这一到10点50嘛，对，Joyce是不是？10点50嘛，应该是啊，对不对？我这边这张是写10点50，然后会。4点40啊，好，那我再讲一下这个我的强项啊，其他的都讲你就听别人的。这边讲的起心动念，无非是罪，无非是业，主要是讲什么呢？从解脱的人，从他没有流转的这个角度。他是处在一种极灭的状态，然后又有功能的状态。他跟你讲话，没有罪过的。我们禅宗有一个计划，佛陀也有讲他叫圆满天下无口祸。圆满天下就是整天讲话，从来没有犯过过错。那个佛好像不知道18不共法，或者是应该是18不共法的话，口无私，就是嘴巴讲话从来没有过失。那这怎么讲呢？最主要的是我们心有对象，我们心有对象。我现在算不算你们的对象？好，你的身体算不算你的对象？好，你的念头算不算你的对象？算。
那你假如你心有对象，就会像那个贤火轮，有没有？我们会一直跟已经消失的前缘互动，就说你会觉得你会一直在空间里面啊，会有东西在穿梭，是因为已经消失的东西，你觉得它还在，所以你跟前缘互动。但是就是你就不能回到那种我的心性啊，或是我的海水，就是我的海水跟波浪无一无二的。那我再举个例子好了，就总而言之讲就是讲能手，这个我也常常用啊。譬如说我讲你好吗啊，就是问你嘛，你好吗，对不对？那你会讲说，进来不错，对不对哈？我们觉得这没有什么过错嘛啊，我把它记住过错来哈，那你知道为什么要起心动念不会是罪嘛？你好吗？这3个字对不对？这个你好吗是我嘴巴讲的，对不对？那我嘴巴讲出来，然后就有声音，对不对？你好吗？声音我们叫做色韵啊，那传统讲叫做现象啊。你好吗？是我讲的，对我来讲是我从我心里面产生的，那也是我心辨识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我心辨识的？对你来讲，算不算你心辨识的？算不算？听不懂啊，没有跟上来的是吧？你好吗？是不是你心感知到的一个声音？所以是辨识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听到声音，对不对哈？那我现在从你感知来讲，对不对哈？你感知到这个声音，这时候你感知的时候，请问你的心在哪里？心要不要碰到这个感知的声音？还是你在你那边听到你好吗？还是你的心就跟声音是连在一起的？哪一个？心跟你好吗？然后这个你好吗讲完以后，它消失了，对不对啊？接下来你的心就跑到你的嘴巴说我很好，有没有？请问我很好是不是对着刚刚你所明的这些你好吗在互动？这样有没有叫做贤火轮？所以你就把你好吗那个声音认为它还在，所以我很好，你是不是回应你好吗这个3个字？所以就产生了冷手，有没有？你只要变冷手的话，你那颗心会一直在这些你自己所感知的现象，你就会觉得有一个我听到对方讲话，我回答他，有没有？其实讲话是我讲没有错，可是名是你明的，全都是你明的。对你来讲，除了你所明的以外，你明不到其他东西，因为你不是。